呢，我们要这个邀请现场的朋友们呢，刚刚如果你有已经购买我们的这个香水的话呢，满3500，待会呢，我们到我们的左手边，你们的右手边来进行排队，好不好？大家拿到我们的号码牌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请雪芙帮我们进行抽奖，因为我们今天有这个帮我们试香的朋友都有这个机会，我们要抽出3个幸运的名，这个幸运的得主可以把我们的小香给带回家。好。好害羞哦。对啊，我也这样子。下来好了，行，没关系。收掉。好，收掉吗？是叫我搬的意思。来人啊，我们把这台子收掉好不好？来，等一下，这边应该很热吧？因为今天太阳。先把那个板子搬走好了，保温型选择，先把我们抽3个幸运的。要捞一捞哦，三个吗？嗯，大家都有放进去了吗？好，就看谁比较脏皮了。那我一次抽3个哦。哦，对，一抓抽3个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嗯。林佑轩在哪边？林佑轩一次，哎，我们现场如果不在的话，怎么办？就重抽。重抽，林佑轩，哦，恭喜你来，赶快出演。0936，抽出来了。好，我们请这个我们雪芙抽到的朋友呢，先往前想办法钻出来外面，好吗？第二位幸运的得主陈艺琳在哪边？哇，都是中间的朋友哎，来来来，赶快想办法。我以为这是男生，因为他名字比较美。真的，对对，跟陈柏霖的林一样的。第三位，张维尼。张维尼在哪？哦，天哪，怎么会这样？是朋友哎，你们应该连在一起，对不对？对，刚好连在一起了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就请这3位幸运得主来到我们前面来领奖哦。来，我们麻烦张亮条弄给他。好，我们今天准备这个抽奖的礼物呢，是我们法拉利的小香组合，非常幸运哦。好，来，我们看一下中间。哇，很喜欢选择的在礼物。大家风格有对不对？好，我们一样哦。